各地莲友们，大家好，阿弥陀佛！非常高兴呢，我们今天再一次帮各位来选这个善导大师的法语，他讲的这个话呢，对我们来讲很受用，非常受用。我们才了解说，我们应该好好的，一定要感恩释迦牟尼佛，要感恩南无阿弥陀佛。所以你看，有阿弥陀佛、释迦牟尼佛的介绍，有阿弥陀佛的发愿，我们众生就有将来了，大家都有希望。那么这个善导大师的法语因为太重要了，我们念给各位听。他讲了：免除沙婆累劫难，特蒙知识释迦恩，种种思量巧方便，显得弥陀弘誓门。你看，要怎么样避免消除？避免来消除沙婆，就是我们这个人间。我们来这个人间有没有苦难呢？太苦了，太苦了。生老病死你怎么样？最后你在世的时候认真努力的打拼，我要拥有，我要定一个理想，定一个目标。等到你都完成了之后，你感觉的心满意足了。但是到最后，人会不会老会老了以后会生病对不对？那生病了以后要怎样就死了。那你这些理想、这些目标、这些成就你的所有得到的这个成果，没有一样东西能够随身而去没有。你看我们来了一辈子这么努力，但是最后来这边折磨。那如果你所得到的这些东西，你还是念念不忘、依依难舍的话，你这个心就灵魂就是怎么样？被牵绊住了，牵绊住了，知道吗？整个被他，因为你这个执着心很强，整个被拉扯住。各位，你的心性就污染了，你走不开，跳也跳不动。所以很多为什么孤魂野鬼呢？为什么有很多四生六道没办法去成就了之后，就在这个世间到处流浪？你们看不到但是有些有修行的人，眼睛一张开他的后面站了好几个人，哎呦，这个地方怎么聚集了这么多的亡灵呢？在那边聊天你看为什么会这样？他们都没有解脱就是为什么不去好的地方呢？因为执着嘛，在世的时候对某一样事情很在意，很牵挂。所以到最后他走不开，拖泥带水，纠缠不清，永远都没有办法放下，所以才开始受苦受难了。一生一世还是一样，再一次就叫不断的重复，就是不断的轮回，不断的受苦。所以各位，我们知道世间原来是如此。那么如何能避免消除在这个人世间，沙婆就是人世间累劫难，这种多生累劫，就时间很长。我们来的不是只有一次、两次、三次，我们来世间有时候几百世，有时候几千世，有时候几万世。所以这累劫这些所有的灾难，只要你来，你就必须要经过生老病死的折磨。你一来到这个人世间，不管哪一个王公将相你是一个国王甚至于你是个贩夫走卒，哪一个都没办法避免，没有一个人能够逃开。所以各位，我们都知道这些累劫的灾难怎么能够免除呢？特蒙知识释迦恩，我们特别承蒙了知识、善知识，就是好像老师一样，随时给我们纠正指导。是谁释迦恩，是释迦牟尼佛的恩德如果他大彻大悟，以他的大智慧，用一种关照了解到这个世间的真相，所以他很清楚的剖析来告诉我们所有一切众生，说这个你们要怎么样修才能够跳出这个累劫的灾难？你们要怎么做才避免以后不要再一次重蹈覆辙、重蹈覆辙要怎么样呢？就是释迦牟尼佛来告诉我们的。把这个所有世间的一切点点滴滴这个所有
真相啊，真相的清清楚楚的告诉我们末法众生，告诉我们众生。他说种种思量巧方便啊，释迦牟尼佛考虑把各样各式各样，他讲了很多法，你看84000法门，都是要应我们众生的需要。你是什么烦恼？可能你是感情的烦恼。好，我就告诉你一个方法，针对如何处理感情的事情，它这个法。你是事业上不好，好，来，我就讲一个道理告诉你。事业就针对事业的事情。你今天生病了，我就讲生病的方法来医治你。所以佛大智慧。你是一个聪明的人，是一个大学，是一个博士，他用这种很巧妙的方法，很简单的方法来告诉你。如果说你是一个很笨、呆呆的、没有受教育的，他也能够把它接引，用一种比较他能接受的这样一个程度呢，来告诉他。各位，你看种种的思量，用什么一直在思考啊？来思考，然后再衡量众生怎么样方法，让所有的人每一个对象都能够解脱，都能够成就。巧方便，用这种最奇巧的、最巧，我们很巧妙的方法，非常巧妙的方便就人都能做得到，非常的奇巧。非常的方便的法门来考虑怎么样用这种最方便、人都可以做得到的方法来救度一切众生呢？你有学问也要救度，没有学问也要救度，有钱的要救度，没有钱也要救度。你是一个出家人，我也要救度你；你是一个俗家的人，我也要救度。到底有没有一个方法能够让所有人都能包括在其中？人一修，个个都能成就。那有没有这个方法呢？有没有这个种种的思量？他思考一直在衡量，用怎么比较非常巧妙的、非常巧妙、非常方便的法门，让众生都可以成就，都可以离苦得乐，来跳出这个娑婆的灾难。什么方法呢？释迦牟尼以这种最圆满、大智慧来考虑，显得弥陀弘誓门。最后啦。他发现他要选定，就是他已经选择好了，然后要选择谁？弥陀弘誓门是选择这个弥陀阿弥陀佛最宽大他的誓愿，最宏伟的誓愿。这种法门呢，你只要人相信，人不怀疑，好好的称念，因为阿弥陀佛的法门简单容易。它并不是给众生有任何为难，没有为难，只要你嘴巴一念佛，阿弥陀佛就要救度你。那么这个法门呢，是太方便了，而且巧也是太殊胜了，太庄严了。为什么？你凡夫一念，照样是西方可以成佛。你一般的，或许你是学佛的弟子，只要你也念佛，他照样可以成佛，人都可以成佛。所以这个是太方便了，所以佛陀用这个最后选定，他用弥陀的弘誓门这个方门的这个法门这个门路，这样子大家来跟随，大家好好的来用功修行办道，人只要称念，人都可以解脱，阿弥陀佛肯定就救度你。你看我们今天为什么念佛？是释迦牟尼佛来告诉我们的，各位对不对啊？是释迦牟尼佛亲口告诉我，释迦牟尼已经是成佛的人，他不可能打妄语，不可能欺骗众生，不可能来利用我们众生，他巴不得他自己的孩子个个都能够离苦得乐，是释迦牟尼佛的共同的悲愿。那他告诉我们，用我释迦牟尼佛来给你保证，我用我的智慧来给你帮你选择对你最有用的。人都可以修得起来的，而这个法门呢，一修，永远不会退转，我们现在很多人修各式各样的法门，修那个进退的，修到某个程度，突然间遭遇到什么，他马上就退转了。
但是这阿弥陀佛的法门呢，只要你一旦发愿往生，个个都成佛，个个都成佛。所以这个法门永不退转。所以你看，这释迦牟尼佛的慈悲，他的恩德，拿来告诉我们大家，原来是我们修行应该好好在这一种末法的年代，唯一净土法门就是念佛法门啊，他力的念佛，我们个个才能解脱。所以我们特别感恩善导大师，对不对呀？特别感恩哦，真的，没有他给我们指示，给我们慢慢的诱导，我们真的，我们人是愚痴的，是愚痴的。各位，我们看的只是一个表面，那深一层的到底是存在着什么危险性啊？我们根本不清不楚。所以，如果我们不好好用功，按照他指示的这个方向来努力的话，我们选错了。各位，你们以前有听过吗？男孩子怕选错行是吧？女孩子怕选错郎啊？各位啊，怕嫁错郎是不是？对呀、那你想想，我们如果选错行的，我们修行如果选的不对的，那么是不是对我们自己伤害太大了？所以要注意，一定要谨慎。善导大师来告诉我们，释迦牟尼佛帮我们指示，一定要选阿弥陀佛的弘誓门。好，这一段的内容很精彩，非常的精彩，所以我们要特别感谢哈。南无阿弥陀佛。